你确定？还是你要玩那个先上去玩？对，还是你要玩？不会，根本不会撞你，赶快去儿童区那边玩。他是想看东西。啊，是啊，你玩的时候也看得到啊，因为哥哥的那么明显。穿光机啊！穿越。就可以这样飞，这很吓死人的飞啊！比较快的运动。对，我跟我大姐看。这么嗨，他会给你钱哦？没有，他是个好人。谢龙介，阿克之恩就抱歉了。你害我差点撞到杆子，你不要一直吵了。那边就没有人啊，你这里转，我是看得到我在哪里。我就说叫你买一个荧幕啊，你又不买，一直攻虾米。认真飞啊！对啊，我就认真飞啊，妈妈一直干扰我。你不要去儿童区啊。你是家长。你是家长啊？他是男童吗？可是他最后没有写是什么党的吧？不知道，有些人我根本就不认识。Mm-hmm.